二战时德国的空军元帅，为什么被盟军戏称为最成功的卧底？提起赫尔曼·戈林这个名字，想必大家都不会陌生。一战时的戈林是一名当之无愧的王牌飞行员，曾创下过击落22架敌机的记录。那时候的他长这样。一战结束后，他追随那名落榜的奥地利美术生，发动了啤酒馆暴动。在向市中心进发的路上，他们遇到了警察的阻拦，戈林的大腿和小腿都中了弹。在疗养期间，他一直靠注射吗啡来缓解痛苦，最终导致麻药成瘾，体型也从健壮转为肥胖。到了二战时期，戈林就开始变得有些魔幻了。当古德里安的装甲部队推进到距离敦刻尔克只有一天路程时，戈林站了出来，向元首表示，对付沙滩上这些英法军队，有空军就足够了，根本用不着陆军动手。结果戈林的空军并没有起到多大的作用，德军飞机扔下的炸弹很多都是掉进沙坑里才爆炸，并没有炸死多少英法士兵。30多万的盟军不仅大部分全身而退，还成了日后击败德国的主力军。到了1940年7月6日，德国开始了针对英国的海狮计划。当德国的海军提出需要空军来护航的时候，戈林又站出来了，说你们海军不用动手，单凭我手下的空军就足以把英国人打得哭爹喊娘。他还立了一个 flag， 说你们放心，柏林在我空军的保护下永远不会挨炸。如果英国的轰炸机能击穿我的空中防线到达柏林，那我就改一个犹太名字，你们就可以叫我赫尔曼·麦耶。由于德军的轰炸机迷失了航线，误炸了英国首都伦敦，为了报复德国人，英国在8月25日夜间出动轰炸机，到了德国首都柏林的上空，并投下了炸弹。这也是自战争以来德国首都的第一次挨炸。不知道这个时候的格林得有多尴尬。后来在东线战场上，保罗斯的第六集团军在斯大林格勒被苏军断了后路。由于那名美术生不愿意放弃即将到手的斯大林格勒，决定通过空运的方式给被苏军包围的第六集团军送去物资，然后派地面部队打过去解围。但在冰雪交加中，给25万被困的部队运送补给哪有那么容易啊？在众人的质疑声中，空军元帅格林又挺身而出了。他说这有什么难的，我的空军保证能完成任务。然而事实上德国空军根本做不到，被围困的第六集团军每天至少需要500吨的物资，而空军运过去的物资最多只有1/5，有的时候因为天气的原因还运不过去，偶尔能送过来的物资还不怎么靠谱。有一次空军给饥肠辘辘的士兵们运过去了4吨的薄荷和胡椒面，还有一次送了几千双鞋过去，但是全都是右脚的。除了关键时刻掉链子，在苏军即将攻克柏林的时候，格林还想体验一把当老大的感觉，于是给柏林发了一封电报，想要接管国家的全部指挥权。当元首接到这封电报之后，立马暴跳如雷，下令以最高叛国罪逮捕格林，并免去了他全部的职务。正是因为格林在二战中时常扮演拖后腿的角色，所以后来盟军有人开玩笑说，其实格林才是我们盟军最成功的卧底。